伊就停伫路边吼，倒伫路边真侪所在灾情拢不止严重。德国科隆这个所在，强风吼真侪树仔拢倒去嘛，互车底害去毋若是德国是安尼，荷兰的大风也将这个红鸭车吼好你家在，这个妈妈送着这红鸭车吼，嘛只风吹去路边，这个树仔倒来。真感恩，无拄好缀着人差一点点就缀着人所以讲你就知影讲风外头将这个大树安尼吹倒去希望大家出外爱注意交通的安全。